用有限的预算要出无限的可能。由于上一期买饵料盆多花了2块，所以这一期不管金额出多少，我们的预算都要少2块。来吧，开始抽取今天的预算金额。20元。20，也就是说，咱还有18块的操作空间。我这刚出来就下雨，老板的帽子摆在这儿，简直是逼着我消费呀！你别说，这帽子一戴，还真有点深藏不露的感觉。还没开始就剩4块钱了，要不然买2块蚯蚓算了。老六副食，这老板生意干得真大，锅碗瓢盆、太阳帽、围裙、水桶加老窖。美容行业也不能放过，都说360行，行行出状元。你看看，今天我就让你看看什么叫夹缝中顺带干渔具。有没有蚯蚓？有。你看看，多钱一盒？4块，这么4块。算了，你这也太贵了。你看蚯蚓都嘎了。行吧，过去了哈。走，出发钓鱼。这次出行，我们的 A 计划就是前往美丽的画狗溪。这里的风景就和它的名字一样，风景如画，有众多的瀑布群，比如说这样的，还有这样的。这里更有珍贵的国家2级保护植物梭罗。位于画狗溪的黑龙潭瀑布是我们此次 A 计划的第一部分，跟着我的镜头一起出发吧。这里真是太漂亮了，一直往前走个大概10分钟，到黑龙潭瀑布，咱们就到达咱们的目的地。我相信在古代肯定有古人跟我走过同样的路，这种跨时空对话特别有感觉。前面就是黑龙潭瀑布了。黑龙潭只适合发泄，不适合钓鱼。现在咱们实行 B 计划，在景区外的这处回水湾就是我们的最终计划。这一期的18块就在这里消费，用蚯蚓打个窝，就打到这里。饵料还是第一期买的刘大师，第一次钓这种急流水，没什么经验。如果你们有比较好的作钓经验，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。好了，收拾一下在黑龙潭的心情，抛下咱们今天的第一竿吧。上鱼了，这什么鱼？这鱼我不认识，有没有知道这是什么鱼的？不认识不敢要，先放了啊。嘿嘿，有小就有大。这是什么鱼？没白来，看钓到了吧？怎么样？我就知道我选的地方没错。嘿，又来了，还是刚才那种鱼。这个鱼我是真不认识，刚才那个让给放了，这个先不放，先养起来。像那个这个鱼就像那个泥鳅一样，但是是红色的。又来了，又来了，又来了，这可是正口哦，嘿嘿。这小溪流鱼，这就是溪流里的小精灵。那手有点脏，请忽略我的手。哎，钓这种鱼饵料不能拉大了，一点点就可以。吼，挂了一个，下面鱼多吧，那钓不到都能挂到。这个应该不是，应该不是稀有动物，这是什么鱼呢？有没有认识的？我一个北方人是真不认识这种鱼。北风轻轻吹着你散开的发，忍不住想对你说心里的话。多少次不经吼，嘿，这个厉害了。
今天的钓鱼之旅，让我亲眼目睹了小镇渔具人的不容易，更有幸看到了黑龙潭瀑布的壮观景象。渔获虽然寥寥，但这不就是钓鱼人的常态吗？我是齐鲁钓鱼小哥，和你们一起在路上。知道你也一样不散。